把市场调研做透了，重写，明天一早拿给我。生完孩子重返职场，一时难以适应。白天应付着工作，晚上回到家还要照看孩子，这样的节奏令我感到有些力不从心。都几点了，怎么还没睡呀？你先睡吧，工作还没忙完呢。把家和孩子照顾好就完了，非把自己搞这么累。我是为了什么呀？我还不是为了这家。行，你随便吧，我睡了啊。更让我难受的是，他连一句安慰的话都没有。一连几天，他每晚都戴着耳机，我们都没有说话。我就好奇他究竟在听什么，可什么声音都没有。看来他只想逃避我。原来他戴着耳机是为了听闹钟声，是想让我多睡一会儿，怕我被吵醒。老婆，我昨儿订了这个小鲜炖的燕窝，今儿就到了，很新鲜的，你尝尝。最近呀，你加班熬夜了，太辛苦了，多吃一点，这个吃了好。其实他一直也在为我默默地付出着。我睡过你睡过的晚